捡到的小孩不要丢之。张泽宇，因为小宝可能刚刚转来重庆，所以一直很不在状态。靠歌时被老师说两首歌曲没有一首是完成度很高的，作为一名歌单，但学习这首歌的能力却太不可以了。另一个男人组也差点裁掉小宝后，小宝终于意识到自己需要积极主动。自从这一次以后，小宝就再也没有在镜头面前哭过了，也再也没有输过了。秀冷风吹将由邓嘉欣、张泽宇、方马旦这个节目将由张泽宇。张泽宇的内心其实一直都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，结果一定不会辜负小孩的努力。抖音。